左前方试试，好。中间上方哦，没问题。好，中间前方。好，右下方，右下方。好，左边，左边，两位，左边。好，好，这有拍到吗？那边再一次，注意好。第二排，第二排，第二排，上面这边。好。好，把握一下时间哦。哎，然后下面。这边。可以吗？好，谢谢美女朋友，谢谢。哎呀，我说每一次这个有看到炎亚纶，我就非常的安心了，因为自己会带，有没有？左边好，中间好，然后有时候听不到，哪一边哪一边好，马上再回来。下次如果你想 Q 的话，你可以 Q 我，我就让你 Q 这样。哦，真的吗？没有，我就想说，我以为你是说下一次媒体采访中心需要有人来 Q 这个左边右边的话，你直接会有薪水一下。不过刚刚这个 BB 书记跟这个应该算是在乐坛里面算学长，对不对？是前辈，对，一起合作的感觉怎么样？非常爽。刚刚其实，在舞台上完全是，放自己，就是里面的一些怎么讲能量跟一些那种摇滚的精神。嗯，而且我觉得把这个中间有一些 rap 的东西加进了这个英文的歌曲，又让这音乐更丰富了耶。对，他自己写的词，对，因为我原本有中文词，但是他写的韩文，我觉得很超厉害的，超酷的，哦，让这个音乐变成。那这个炎亚纶跟这个B 也是第一次的合作吗？是的，是。那在这个音乐上面有没有什么样的交流？刚刚在聊天啊，或者在彩排的时候，有没有说，哎，会不会以后也有机会，比如说这种跨唱片公司的合作啦，或者是？有刚刚讲到一个合作的方式是，我们之后当 TFM 的那个幕后花絮的主持人。你要直接抢我们 DJ 的工作。没有，我们不是抢，我们是分担你们一些工作。对对对，不然我每次看到你们在后面，就是一整天都瘦了。哎呀，真的是啊。不过你知道我们用那个知道我们的辛苦，但是如果这个你们真的去当主持的话，我怕这个 Gigi 跟布莱恩到时候都没有人。他们就是唱 rap 就好。没有，他们负责唱歌。然后之后可能因为他我知道 B 也有自己写歌嘛，然后我觉得也可以继续的在朝这方面，然后我自己对写词也蛮有兴趣的。然后如果我们俩可以跨公司合作，我觉得音乐就是要这样多玩，然后才会有更多的火花。是，对啊，除了音乐上的交流，听说在戏剧上也可以交流。对，希望这个 BB 书记还有炎亚纶能够再有这个更多的合作的机会。好的，今天特别谢谢书记，我们爱听斗流青年奖颁奖典礼，谢谢 BB 书记，谢谢炎亚纶。